失眠三十年案例。我二十多岁开始失眠，至今已三十三年，必须吃安眠药才能入睡，持续吃了五年。睡眠对一般人来说是轻松愉快的事，但对长期失眠的我而言，却是一种压力与梦魇。我因长期疲惫、体力不济，经朋友介绍到原始点来参加课程，照着原始点的方法，第一，每天去爬山运动，下雨时。 就爬楼梯，第一次爬山喘到不行，膝盖又不好，真的有点想打退堂鼓。但因为想改变，所以坚持下来。第二，吃温热食物，煮菜加辣或花椒、胡椒粉等，煮到入味。既寒凉的食物，如甜的、酸的、水果、海产类等。刚开始很不习惯，但调整适应后，觉得这也没有这么难。第三。 把每天要喝的水完全改成姜汤，在每晚睡觉前，把第二天要喝的姜汤一比例、三比一煮好，例如四千五百 cc 的水，煮到剩一千五百 cc，用电药壶装定时器插电即可，省时不费力。第四，失眠是头部的问题，每天按推耳后和枕骨，然后温敷二十四小时。 晚上睡时，躺温敷垫，调自己觉得舒适的温度即可。第五，心情尽量放轻松，因为身体承载着压力或情绪，病就出来。之前听到失眠案例，不吃安眠药，一星期后能开始入睡。当时自己心里有点怀疑，想说如果我没吃安眠药，十天后可以入睡的话，就很感恩了。结果出乎预期，我第四天就能开始入睡。 以不知睡眠滋味的我，竟然能入睡了。目前能睡二至六个小时，真的非常的开心。身体有状况的朋友们，只要你愿意照着原始点的正确方法如实去做，就会有不错的效果。如果你有太多自己的想法，打折的去做，就显现不出好的效果。方法再怎么好，你不如实的去做，也是枉然。 我可以做到，你们也可以做到，大家加油！也谢谢综合推广处的原始点老师们及义工们。